以色列国防军今天表示，以色列因遭到伊朗袭击，几乎所有地区拉响防空警报。伊朗当天发射的一枚导弹导致一部分城镇停电。请看在耶路撒冷的总台记者赵斌发回的报道。 从当地时间23号凌晨3点至上午11点多呢，伊朗持续向以色列分4批发射总计约10枚导弹。其中在上午10点多的导弹打击中呢，整个过程长达40分钟，是本轮冲突爆发以来持续时间最长的袭击之一。那以色列从北到南几乎所有地区都拉响防空警报。那根据以军的消息，多枚导弹落入以色列的空旷地区，但是有1枚导弹直接击中了以色列南部的一个发电厂，导致周边城镇大面积的停电。可以看出啊，伊朗目前是采用了以少量导弹加高频次打击的战术，其中再配合速度快、威力大，甚至可以末端变轨的先进导弹，几乎每次打击都能够突破以军的防空网。那这给以色列无论是防空系统还是社会活动都持续造成巨大的压力。 与此同时，以色列也是再度对伊朗展开大规模空袭。根据以军的最新声明，其此次袭击仍然是集中在德黑兰，目标呢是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和伊朗民兵组织的基地，以及当地的监狱。 以色列国防部长卡茨就表示，以军是在瞄准伊朗政府的相关设施进行打击。此外，以军还空袭了伊朗境内的6个机场，称摧毁了15架战机和直升机，以此进一步扩大以军在伊朗的空中优势。总台记者赵斌，耶路撒冷报道。